汤具玩家天堂 Tour Japan 2022，你以为今年下半5金的魔爪就会这样放过你吗？黑喜波扣你的代机了。紧接着便是同样办在木章展览馆的 Tour Japan 2022，着重于建筑、木工、园艺、修缮几大领域。今年参展的厂商呢，包括マキタ、ミキカジヤ村、京セラ、水野。不要想说Mizuno 不是做运动鞋的，怎么会跑错棚嘞？没有，我跟你说，他们的工作鞋不说你可能不知道，在业界也是有不小名气的呢。像这双 LS Smith 轻量中筒系列 F1 GA 213009，还挺帅的吧？有兴趣的各位不妨去看看吧。追踪台5线，看见美感机械。